也太像了，看到字。开了吧，就是。开了呀。笑什么？我只是觉得。啊，有上人来了。今天。现在几点钟？11:51。啊，就是今天现在正在去往下一个工作的路上，然后呢，因为明天是生日嘛，所以说就想今天，上线跟大家一块儿简易的聊一聊。因为在路上也没有什么具体的生日的一些安排什么的。对，我有，能不能听到我讲话？听得到吗？听得到不？听得到 Q1，听得到，听得到 Q2。看一下屏幕就知道了哟。听得到 Q1。我在看，它应该是有延迟吧？应该有。啊，有一。老板，你上分，加回去。现在，哎，他刚刚断的时候，现在连上了吗？连上了。但是我怎么看弹幕没刷了？应该是卡住了。没有，我这儿还很好，我这儿很好。哦，那对的嘛，那就这样。大家都在祝你生日快乐啊！明天你过生啊？吸过了啊，吸过了吗？老师，吸确实过了一点。我以为太多玩意儿了。然后呢，就跟大家在这段时间，这个想想。就不跟大家聊太久了，因为挺晚的，大家一会儿也可以早点休息什么的。这是什么东西？我觉得你要让大家先不要说生日快乐，我感觉这个屏幕现在说生日快乐还有一会儿。我怎么那没办法吗？你们不要说生日快乐。我今天不快乐。一会儿就快乐了。大家有说我觉得应该是那个什么分那个帧数不高，所以可以。今天那个什么嘛，有那个有这个直播呢是有滤镜的，可能主要是我们这个光太强，一下子就是，我觉得主要是还是你太耀眼了。其实对于我来讲，我也觉得，哎，你平常过生日会怎么过？我吗？先给自己买一个蜡烛。再买一个蛋糕，然后放在桌子上，唱一首生日歌。自己唱。上次不是你帮我唱的吗？我什么叫帮你？大家，家好不好奇我今天准备怎么度过我自己的生日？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今天其实过生日特别简单，因为。周边环境问题都是在一个车里，然后呢，本身今天也是那个什么嘛，挺晚的了，所以说决定就这么过去了吧。因为其实我感觉我是一个对生日没有特别强的仪式感的一个人，对，就平常过生日也就是大家就是没有工作的时候啊，就是跟朋友一块聚一聚，然后去。
玩一玩，去吃个饭这样子。然后有工作的话，基本上都是在工作当中度过了。是的。但是这种也是第一次吗？这种，因为那我好像是第一次在路途上到零点。对，因为之前其实都是相当于都是跟大家一块儿过的嘛，生日会。哎，去年生日是什么？去年是在家里面的，是的吗？啊，因为我觉得生日，就对于可能对于你自己来讲是一个生日，对于自己来讲的话，但是我觉得可能我会更加觉得它算是一个比较平凡的一天，就相当于是正常的一天，就是这个日子到了，就只是这样而已。稍微有一点多一点点就行。是吗？信了多少吗？信了十七，你还有三分钟就要那什么了。三分钟就到零点了呗。对，你就别生了，你开心了。如果我说不开心，你会怎么让我开心？我跟你讲个笑话了。你讲吧，那先讲，先讲。嗯。皮卡丘站起来是什么？脑筋急转弯。皮卡丘站起来的话是什么？我怎么感觉你以前讲过这个？对呀、啊，皮卡丁啊。对，皮卡丘站起来就是皮卡丁。但是皮卡丁不会少一只腿吗？皮卡乒乓。为什么少一只？冰是两个腿啊。哦、对。皮卡丁。更不开心了，咋办？没事，还有两分钟，我希望能坚持过去。哎，要开开心心的人，就是像这种简单的环境，也要过得很开心。感谢这么多小螃蟹陪你一起过生。这个路途呢，大概会持续一会儿。那一会儿差不多到时间，我也觉得就是流量差不多的时候呢，可能就会关掉直播，然后大家就可以一块儿去休息了。还是稍微有一点点仪式感，所以说大家给你准备了一个小蛋糕，还有是让我生啃是吗？啊，生啃吗？不用了，还有生日的蜡烛点上。你不是你这样拿着，完了我感觉我的我很那个什么，我这样拿着，我帮你拿着，然后你许愿，然后我给你把蜡烛关上。等一下，你要在前面一点。对对对，好，得，好这样，看不到了，对，得这样，这样吗？对，这样吧，那你就拿出这里，好，我许愿啊，你想想啊。好，取完了，吹一下蜡烛，吹蜡烛，吹了吗？好，蜡烛吹灭。等一下，我给你拿个什么？哎，但是其实我是不能吃蛋糕的。为什么？因为看蛋糕就太那什么了，热量太高了。
今天你过生日，你想干嘛都行。哇，是一个蛋糕算吗？这个是奶油啊，是。我觉得我们就不分了，你就直接拿勺子这样吧，就你就看你吃一口，你直接吃一口，对，就是，只能吃一口，只能吃一口。还有个这个，哇，只能吃一口，就说我今天只能吃一口，对对，吃一口，只能吃一口，算是一个重中得吃一口。啊，那我直接这么吃啊？那你把那个盘子给我咬一口。你的意思说弄到盘子里？啊，你是只让我吃一口，不是一勺？对对，只一勺，一勺你只能吃一勺，你只能吃一勺。不是你什么意思？哎，你这个一勺，我的天哪！这算一勺？算一勺，算一勺。讲实话，今天我这一勺下去，那不得？是我自己多跑多跑，对，多你吃多少，然后自己都在跑多少。但是太瘦了，可以稍微吃一点点吗？不，哇，这种甜点的滋味好久没尝过。哇，好吃吗？其实。如果是在以前，我不会觉得这个蛋糕有多好吃，但确实这种甜的东西太久没吃过了，觉得好香啊。我感觉你也挺想吃的。没有，我一会儿吃。你再拿一个盘子，自己再一会儿吃。你先吃了，我有礼物要送给你。真的是我自己的礼物，可能你不知道是什么，但是我有礼物要送你。我是完了，你说。你什么礼物啊？我找一下我的礼物放哪里。我的礼物就是这个，就我一个黄色的信封。你明天可以不用来上班了，谢谢。没有，你平时不是说我平时有可能平时话多吗？杠精抵用券。觉得你杠精，我但是一个月只能用一次。而且还先本人使用。OK， 那我觉得这个还是挺用的。你比如说嫌我话多的时候，你就给我一张上面写礼券使用，礼券使用说明，本券可抵扣王俊凯、马俊日常杠精一次。本券不可替代其他产品，找零不兑现，只支持本人使用初始密码990921，使用日期2020至2021年9月21日。就是我，相当于我一个月只能用一次，到明年正好又用完，然后你明年再给我12张，那我就是无。不然，但是我俩一个月也不可能杠一次，那是一个月杠30次。对呀，啊，你一个月使用完了，后面可能就没法抵消了。我觉得这个还是挺好，挺管用的吧？我觉得挺好。我觉得这个，你如果说什么，我就说好，听你的，就让我闭嘴了。下次在杠的最激烈的时候，就用这种券。我感觉这个还是挺有意思的。走。手机有电了吗？因为我手机不，手机没电了。谢谢大家的生日快乐，谢谢谢谢。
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快乐，天天开心这样子。不是，我怎么也能吃我豆腐？幺二幺二幺二，为什么？重庆话是幺二。那倒没有，我不敢。想看一下，因为听说大家也有没有画那种蛋糕，想看一下，切磋一下画技。虽然我觉得我的画工还是蛮出众的，但是还是看一下大家的画工。我在哪看啊？就微博啊，刷你的。然后呢？你的不是有一条那个你的生日祝福吗？尴尬的。好，就是这个下面对吧？对对对，是这个吗？对。我怎么这么……不是，你没有蛋糕啊。快，大家把自己画的蛋糕发在那个评论区里。有，是这个微博吗？是这条吗？是这条。有没有蛋糕啊？我想看看大家画的蛋糕是什么样子。我估计现在大家正在投稿中，等一下。是吗？对，是投稿中，应该是有的，往下翻。可是这不，这都是信哎。这不上面写的一个迷你蛋糕。哦，这个。21。啊？哦，没有。我以为我想成我的密码去了，我在刚刚你在说那个，我想成我的密码去了。这个是画的，是画的，画的可以，这个画的可以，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画一个，但这个有反光，我觉得。点一下屏幕吧。我这是不行啊，这个是反光的，看不到。这个是亮的。我好大声传过去。哎，你说的传那个什么中餐厅是不是要播了？啊？哦，还没到。哎，这边有两个，但是我大家看不到我这个呀，对吧？看不到。这样我描述，看你们能不能最后能把这几张图找出来，找出来的人有没有什么福利？你说福利得看到我。就是现在想不到，这样吧，找出来的人就是完全找对的人，就是我想想啊。这但是这个你不好去那个兑现这个了，但是对，我就是描述嘛，描述一下。刚刚第一张就关键词路飞，然后呢还有钻石，截个图。哦，对对对，找得到这个。大家截个图。好，然后下一张。
下一张是在一个生日快乐歌中的蛋糕。哎，而且那个蛋糕呢是那个形状啊，感觉不太好做出来，感觉是之后感觉是要塌了，有点滑。这个截图里面截图。哦，对不起。好，再找一张，再找一张，这张，这张照片呢？这个蛋糕呢，上面的东西很丰富，就看上去挺好吃的。然后呢，头顶21，然后是一个蓝色背景，还有彩带，就很多很多的很多东西，什么气球啊、彩带啊、金鱼，然后还有礼盒，这些东西。第三张啊，我一共找9张，看大家能不能找出来。哎，这张好，我喜欢这张。这张我朴素，就两个字朴素。然后呢，看上去呢有点竹筒饭，竹筒，就命名为这个为竹筒蛋糕好了。嗯，竹筒蛋糕。哎，这个有我的画风了。这个呢就是什么？烟火蛋糕？不是烟火，这个是能量蛋糕。为什么？看到这个就想到一句台词：哗啦啦能量。哦，对对。能量蛋糕，哎，第几个了？第四个了，但是你这个怎么可能四个？我看几个，是第四个啊，第一个，我怎么感觉就那个能量蛋糕是第，是吗？你我觉得你1、2、3、4、5，第六个了，这个马上下一个是第六个，嗯，第六个，第二个，再看一下啊，哎，这是什么？这是什么绘图？直接六个图吗？得选，得筛选一下。我看一下啊，这个还没有画好的，赶紧把那个画的蛋糕发在评论区里面。这个呢是这个蛋糕啊，像碗饭吧？这个蛋糕就挺随意的，这感觉挺随意的，挺随意的。然后这个形容一下，就是这叫螃蟹蛋糕，哇，叫螃蟹饭。上面的是五彩，但是我没看懂它这个是什么。这个哪个？你说中间的还是什么？对，像碗一样那个。就是它感觉是个碗，但是它可能就是个蛋糕的平面。第六个是螃蟹蛋糕。第七个，接了。第七个，这个是哦，这个看上去很好吃啊。这个很丰盛，料很足哎。这个看上去很好吃，它是那种奶油蛋糕吧？这个应该是，然后。它上面有星星，然后有杂，好，还有樱桃，就是一些水果，上面还有一些小花花、兰花什么的，就看上去像珍珠奶茶的那种。哎，你有看过那种真奶蛋吗？就它上面那个就是要爆浆的那种，就是往下流的那种，很好吃。但是。那已经几个了？8个了吗？对，第七个。1、2、3、4、5、6、7，第八个。下一个就第八个，还有两个。这个下一个找一个。哎，这个好，这个好，这个呢，我将它命名为豆腐店蛋糕，因为看下去像一坨豆腐，然后呢，然后上面有彩虹啊，就是。心情代表，嗯，好的，下一个，最后一个，没截图，不是进来就行，没截图，啊，是最后一个，先看一遍吧，我觉得，对，往下看一遍，再翻上来选一下，太多了，真的好蛋糕，真的太多了，最后我要决定要选个大蛋糕。哎，真的很厉害耶！我觉得他们很厉害，又发了好多好看的蛋糕过来，他们速度真的太快了。这个感觉我以前，这个有第三个有点类似了。翻上来看，猜一下，
最后一个。这个一个到底是谁？你是谁？幸运儿？啊，就这个吧。最后一个就是将它命名为城堡蛋糕，就看下去像一座城堡一样。就是大家就想一想城堡是什么样子的，就是大概类似的。然后它白背景，白背景，然后呢，它就是它这个就是三层，然后呢，三种颜色分别是这个应该叫什么？这个颜色太难描述了。中间反正有橘子。中间是黄色，下面是有点粉红那种，但不是粉红。这个怎么形容？那就这样，白、黄、红三种颜色。那不是白色，第一个。就是有点像那种花生。对。像红不像蓝花生？像那种，有点像奶油的颜色。啊，就这样吧，白、黄、红，就这样。好，打卡完九个，哎，糟了，我忘了截图了。我刚刚那个翻了挺久。最后一个其实能记住，印象还是挺深刻的。好，白黄黄。对，这样吧，最后一个只要是白黄黄都可以。那他们自己画也不行，那我大概能记住。可以。主要是有两个橙子在上面。对，有橘子，然后第二层有橘子，有我的生日出生日期。好，九个蛋糕已经分完了，就是已经选完了。现在呢，因为我这个架在那个，因为我没有架子，所以我是直接用那个一个整套的一个那个后面的边给它绑在那个座位上，所以其实大家发什么我都是看不太清的，所以我决定我们用这个点进去那个直播，然后呢看一下大家的评论有什么问题，就是跟大家就大家想再互动一下。然后他成功的卡住了。哎，哦，是我的网吗？啊，我两个信号。啊，进去了，进去了。哎，那我把这个关掉。啊，好的，现在网络会好一点。确定了。好了。但是，哎呦。进去就是通片的太瘦了。通片的太瘦了，对啊。其实我确实是手了砸了。我想想，不是因为是后面的工作需要嘛，所以说，但是就是瘦是瘦，但是它其实我的身体是就是还是健康的，就是并不是那种饿瘦，对，不是饿瘦的，因为每顿还是会吃东西，只是说吃的不会那么的丰盛，就是吃的都是一些有利于去健身的一些东西，就是肉类的比较多，就基本上不会吃碳水什么的，然后就是多运动，一直每天运动就会瘦下来，所以其实我看上去可能是比之前要瘦很多，但是可能我现在的体质还是力量什么都会比之前大很多，对吧？对，就是现在的精神状态，在路上碰到那些小混混，我都可以一人独挡。有没有那种感觉？没有啊。没有吗？就是看见，好，换一个。这是啥特效？看不见我的。这太夸张了，那个刚才是大的轮船的。现在大家最好不要刷那个。刷什么？我说不要刷礼物，就问一点问题，问一点就想说的话，现在别刷礼物了。想看肌肉，我最近就是确实在练，但是可以给大家看一看那咬肌。我天天吃那个牛肉，我的咬肌很强壮，现在因为那个牛肉真的有时候吃着吃着太难嚼动了，咬肌锻炼就是特别特别特别的发达，这也是个肌肉。还有什么？
肌肉看过了吧？来下一个。是假发吗？我是真的，这个我可以给大家证明一下，这个是真的。这个问题我都不想翻出来，你知道吗？就莫名其妙，他问我是不是假发。我现在头发是留长了很多，怎么可能是假发？对了，这个头发友情提示是今天袁老师做的。对，是真的，是真的。对，但是他就是属于像那种上班上一半，没有那种感觉，上了一半他不过来了。然后他就走了，他就去忙他自己的去了，然后所以他头发也没有办法去整理，就只能这样了。大家如果有什么要说的，去袁老师下面评论一下，去什么有什么想法不好看的话，就直接去攻击他就好。没有没有，我开玩笑的，对不起，我开玩笑的，开玩笑，不能讲，就是纯开玩笑，纯开玩笑。袁老师是一个很棒的老师。抓住一个点，这样很过来。主要是有那个花的东西在上面，就要唱歌，有抓唱歌的。所有的烦恼说拜拜，所有的烦恼说拜拜。这是什么歌？我没听过。没听过吗？没听过。生日歌。生日歌不是想祝你生日快乐？这是新潮的，新潮的，对。新潮的生日歌。哦，这个自拍就算了吧。自拍其实可以连接。这样吧，你们截个图，然后呢，就相当我自拍了，好吧？自拍确实太累了。其实可以吧？可以吗？可以，我觉得可以有自拍。那我就不是现在的，咱们说的不是现在。那也不少。找一个就是自己想拍的时候，那就是明年去了。没有没有，就这两天嘛。这又是什么特效啊？这个太大了，这个特效屏幕都看不到。等一下我给你，头发看起来好难受。确实，因为今天坐了飞机嘛，所以说在飞机上可能睡了全程，然后头发就比较的脱形了已经，但是我自己也弄不来，所以就只能将就一下。啊，我给你放一下最新潮的歌。你放，听一下。你没听过吗？烦恼说拜拜，给所有的烦恼说拜拜，说爱。这是什么歌？挺好听的，生日歌。哦，对对对，有网友说这是《海底捞》里面唱的什么？特别尴尬那个。好，我们再回来回答几个问题，差不多那个什么了。明天要开学了。对，我明天也要上网课。我们学校还是网课。明天周一啊。不，今天已经是周一了。我那一定得早点去。我看到一个问题，就问我多久没洗头了。我难道被他们发现了？不是啊。我今天早上洗的头啊，这只是那个发胶喷了之后睡了之后，所以它看起来就是这样子的，就是耷拉下来的，没办法。所以说要早点休息，真的得早点休息。再回答三个吧。明天要工作吗？明天是要工作，因为就是
连夜也不是连夜，就是现在是去明天工作的地方。发际线堪忧，老子真的想骂人，你知道吗？发际线堪忧，他就，唉，这种都已经发现都到了眉毛了那种，还发际线堪忧，真是怎么想的他们？有两个问题哇，大家都在说早点休息。啊，差不多，感觉大家都是在刷一些，对，突然没有问问题了，有人困了。啊，确实这个已经很晚了，对，一定要得早点休息，大家。对，早点休息，早点休息。然后。就是因为啊，我想应该是现在是九月份，应该是十月份之后呢，啊，可能就是跟大家见面的时间就会，就是接下来的两个月可能就会跟大家见面就基本上很少了，就可能就是线上的一些见面啊跟大家，所以当然线上见面呢也会就是跟大家多聊聊天啊，或者是多见面一下，这样那可能线下就可能没有什么太多的机会了，可能会投入到一个工作当中。对，那我们这边其实路途其实还有一段时间了，所以大家可以差不多先去休息了。对，差不多这样子。唱个歌再走。唱什么歌啊？所有的烦恼说太魔性了，你唱一首你想唱的吗？既然这样的话，我觉得那我就不看蛋黄最后一个，就是唱一首歌，对吧？对，唱一首歌吧。唱啥呢？唱一首点歌环节嘛。你这样问的话是点歌环节。点歌环节是不是你问我，然后你说唱什么歌，然后我说了唱什么歌，这个就叫点歌环节。然后你想唱你的歌，让我看大家有没有什么，哦，就是看到想唱的。杰伦的歌，仰望今宵。啊？然后你要上次我觉得，生长的表格。生长，好搞笑啊！太多了，他们想要听的歌太多了。唱一首或者最近自己喜欢的。好多生长，那不就生长吗？嗯，怎么样？那唱生长，确实生长挺多的。唱一段副歌就好了。唱一段副歌。从开始到现在没输几关，是你们的期待印在我脸庞，总有太多故事讲，有歌要唱，快乐我们分享，太多坏心地埋葬，演出散场我还独自张望，
从现在到未来每一个方向，有你们的支撑给予我力量，看着我肆意生长，勇敢去闯，发自内心的为我鼓掌，有你们一同前往，没有什么能阻挡，有爱就有光芒。好了，然后呢，差不多今天直播也就到这里了，然后大家就早点休息，这样子。然后我们现在在路途上，然后估计关了直播一会儿也会休息一段时间。对，那大家。